有时候你在你的专业领域上充满魄力，在有些时候你在你的另一半面前娇滴的像一个15岁的小女孩一样，在有些时候你慵懒的谁也不想说一句话，但很多时候你却在你的优雅当中展现你的活泼性感。女人，你的魅力你决定，你说了算。放下期待别人对你的理解，做自己的好朋友。没有人能够安排你的幸福，就唯有你自己。祝大家国际妇女节快乐，爱你哦。我是 Beauty 张文颖。